真的懂你很着我，想看看这个江西人的我，那我了姐姐把的也是那没比啥的说，天人的灯真的大了修，你养个真钱就拉没了。真感动看你牵着我，今晚今天个路去，我来看我家那几个做的，弄得大家没比较的说，别人的错讲了拉修，你养个真钱就拉没了。公爷但看你算着我，才干就错别还马的，林中就兄个真的人前的路喇叭没比比这说，别人的真就哈马修，你养个真钱就拉没了，别人的真就哈马修。你养个真钱就拉没了。